爱爱内涵光一词的含义是爱爱内涵光这一词的意思是心中有怜悯，还是追求内在充实？追求内在充实。爱爱内涵光，你可以把这个上下句再给多给我们几句吗？光芒内敛，珠圆玉润。可以不要再讲到这个，谢谢。可以的，你一点都不内敛。晚间六点，京都念慈庵全民新攻略。